好，变成在5678，有没有？所以要特别注意，你要解决什么问题呢？你要解决就是用，我上礼拜有提到用 index 这个地方，当然你不能用那个就是 read 函数，所以我们可以用用 index。index 呢，实际上主要它需要跟你要三个讯息，第一个范围，范围指的就 B2 一直到 B33 这个范围。那这个范围里面呢？ 请问一下哦，你要这个范围里面的哪一栏哪一列帮你复制过来的意思啊？所以啊 ，index 实际上就是什么？哎，帮你把一个范围里面抓到那个范围里面哪一栏哪一列，帮你把它那个资料复制过来。哦，这个 index 主要的用途啦。那我们基本上可以哦，从这边可以看到了，在这个范围里面呢，只有列的讯息会变更，有没有？第一列、第二列、第三啊，其实都同一栏，啊，这个。 只有一栏而已，所以呢 ，column number 哦，其实不会变，会变的话呢，基本上哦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这个数字啊，1变2变3变4，5六七八，哎，所以哦，基本上呢，如果我今天要用 index 来抓资料的话，其实最关键的地方哦，就是只要产生 row number 这个数字，这边1这边2 3 4啊，再来5六七八，哎，可是问题哦。 我要怎么样先产生这样的一个数字？所以啊，第一步哦，如果你要做 index 之前哦，你可能要先产生上面这个1234的一个数字表格啦。哈。那怎么做呢？当然哦，我们其实可以这样哦，我先把这个删掉好了。哎，如果我今天呢要让它产生这边是1234的话，那其实有个方法，插入函数里面哦。 各位可以用那个检视与参照里面哦，不知道各位有没有用过 column。这个 column 函数的话啊，它跟那个 row 有点像 ，row 是抓到你现在的储存格在哪一列上面，那 column 刚好就是要抓什么，在哪一栏，所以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它会告诉你说哦，现在你是在第4栏，所以你把它向右拉的话呢，5678，哎，一直拉，有没有？就是它会抓到你现在是在第几栏的数字哦。 OK， 不是 D E F G 哦，是数字，不是那个名称哦。哎，所以如果我今天呢，要让它从1开始的话，我可以什么？把这个 column 怎么样？减掉多少呢？减掉3嘛。哎，4567按确定，哎，打勾，哎，1有没有？向右填满。那向下填满的话呢？哎，还是1234。所以哦，其实第二步，当然第一个我们1234 OK 了。可是我要怎么样可以刚好呢？啊，后一个列哈。 它就可以自动再帮我加上4，有没有？其实总共4栏嘛，也就加上4的1倍，1加上4嘛，就5678。那下一个的话是4的2倍，4的3倍，哎，有没有？所以其实倍数的话是用乘的。那可是问题，我要怎么样刚好向下的时候呢？哎，刚好它就加1倍，加2倍，4的1倍是，哎，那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其实可以跟什么呢？ 跟一个叫 row 函数可以搭配，哎，row向下呢就是4的，哎嘛，4的1倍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先怎么样？这边就加上什么呢？加上4的1倍。那我们可以哈，后面特别注意哦，你可以先在这边，用那个 row 函数 ，row OK。那特别注意哦，它这个时候呢，哈，会抓到你现在在哪一列？哎，第2列。可是问题呢，我现在这一列哈。 我不需要加上4，所以我可以怎么样？先把 row 啊抓到的第2列嘛，先减掉，减掉2，那这个时候它回来就0。那我记得哦，要先减哦，所以先小刮弧，在 row 减2的前后呢，先把它减完，后面记得乘上4。哎，为什么乘上4呢？因为我刚好每4栏我要乘1倍啊，所以你目前假如说是在 row 现在是在第2列，第2列减掉2那就0嘛，0乘上4还是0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还是1234。可是如果你是下一列的话，刚好是3，哎，3减掉2的话呢，刚好是1，1乘上4刚好4的1倍，啊，下面4减掉2，哎，2，4乘上2刚好4的2倍3倍，所以要特别注意哦，以后如果你要产生一个数字表格的话，哎，可以用 column 配合 row， 这一招还蛮好用的，以后的话你如果 这个方法可以配合 index 啊，其实还蛮方便的。打个勾一下，向右，再把它向下。哎，有没有发现1到32就 OK 了？
不过我们应该是2到4，应该列数应该是2开始，所以啊，这边更正一下，应该是要把这边减掉2才对，减掉2。我因为我要产生的是第二列这一列有没有到第33，所以应该是 column 减掉2加上row 的那个减掉2之后的乘上4，所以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产生2到33。这个意思是说我要抓取的资料是第二列、第三列、第四列一直到。所以哦，做完之后